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核桃全身是个宝，我们都知道，核桃仁营养丰富，含有大量的不饱和脂肪酸、维生素、矿物质，特别是锌和维生素 E， 能很好的降低胆固醇，保护心脏。核桃仁还含有丰富的卵磷脂，可以很好的健脑益智，改善记忆力。核桃里面有一个木质隔膜分心木，长相有点像蝴蝶。分心木可以治疗失眠、补肾益精，对于男性遗精、早泄都有非常好的治疗作用。其实除了核桃仁和分心木，最厉害的当属核桃皮了。民间也一直流传着用核桃皮治疗癌症的小偏方，这些都是民间智慧积累的产物，并且经过多人验证流传至今的。中医认为核桃皮味苦，入肝胆胃经，可以疏肝破气、消积化滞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核桃皮的妙用，很多人还不知道核桃皮还有这么多的用处，一起跟着视频来了解一下。首先准备15颗核桃皮放入碗中，加入1碗清水，把核桃皮浸泡10分钟。10分钟之后，把核桃皮一个个的清洗干净。核桃皮除了可以防癌抗癌，它还可以治疗白发。无论是少白头还是人到中年头发白了，新鲜的核桃皮可以减少头上的白发。不过用核桃皮治疗白发，需要加入等量的蝌蚪，一起捣成泥使用，这样涂抹于白发处，坚持1周左右，就能收到明显的效果。另外，干的核桃壳还可以治疗口腔溃疡、胃溃疡、小儿腹泻。用干的核桃壳煮水，可以很好的消除炎症，只需要坚持喝上3天的时间，口腔溃疡、胃溃疡就会有很大的好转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控水捞出，再换清水给它清洗一遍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把核桃壳倒入锅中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开大火把水煮开。水开之后，继续煮上10分钟的时间。核桃皮煮水是民间流传下来治疗癌症的小秘方，它可以减弱巨噬细胞的吞噬活动，从而有助于抗癌防癌。另外，核桃皮煮水还可以补肾，可以治疗肾虚导致的白发。核桃皮煮水有解毒消炎的作用，所以常常用来治疗口腔溃疡以及胃炎、胃溃疡等疾病。在这核桃皮还有止咳的作用，可以治疗肺虚引起的顽固性咳嗽。最后，核桃皮还具有养胃健胃、补肾润肺的功效。10分钟之后，我们把核桃壳取出来，取出来之后，里面不用加任何的东西，把核桃皮水直接倒入碗中。这样就可以直接饮用了。如果想要口感更好一些，可以加入一些蜂蜜。癌症病人用这样煮水喝，对身体的好处非常的多，可以提高抗癌能力。喜欢的朋友记得收藏起来试试哦，可以转发分享给身边的朋友看看，这样可以帮助到更多的人，让更多的人了解到这些知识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